开始吧。 在安养院的时候，看到他们都是用针孔把它挤进去的，不是像我们这样滴进去的。他们用挤的，用那个 piston 这样挤的，一下子就灌完了，它不像我们这样慢慢滴进去。我感觉像这样比较自然，这个比较正确了。那样他们是为了省时间了，那样不是很好。 我每次看到他们用针孔打进去，我都觉得难过。但是因为那是人家，人在屋檐下，他每一个人都是用。但是我在医院里面。 看到他们教的都是这样，都是用滴进去的。然后他们喂一餐，真的是三两下就喂完了。 我想到我自己喝水也是慢慢的喝的。 在养老院真是万般的无奈。 在那里，我住在山楼就没有机会。 安养院有做那个复健跟针灸是？没有，复健都是我每天早上一次，下午一次。去那个复健。 复健诊所去做复健，去中医诊所去做针灸，一个礼拜有6天，我就这样。找什么呢？没有，没事。OK。
后我们本来在住院的时候，我们请24小时看护，我都请他每天早上起来第一件事情就是让妈妈喝一点温开水。嗯。喝完温开水，帮妈妈洗脸、刷牙。戴上假牙，然后再跟他喂母奶。然后我也会请他把妈妈抱下来，坐马桶，坐便盆椅，让他自己尿尿。嗯嗯。不要一直包尿布。包尿布。就是让他可以自己尿。嗯。然后坐一下便盆椅，看有没有大便。嗯。那没有也没关系。就是坐一下，坐个十几二十分钟这样子，没有就算了。通常他都会有尿尿，大便不一定有。所以我们那时候都几乎都是坐在便盆里面大便，没有，几乎都没有搭在尿布上。嗯嗯。但是去到安养院，他不这样给你弄，他就是让他什么东西都弄在大便尿布里面，他再来冲洗。嗯。你可以想象到那个，他又不会讲。大便搭到尿布里面，要等他们2个钟头以后来检查的时候才发现。嗯。所以他就会红屁股。嗯。就，我们也没有办法说什么。哎，水哈。刚刚对啊，我就想说他的药有过来了吗？你们刚刚把药给杀？嗯？发现我们把药给杀了。杀了？嗯，应该剩下这一点。他的药是粉的。嗯。杀在这上。水果给杀了。嗯。嗯。哎，水果杀了，没问题。
傻了，就这是二十七岁的事。阿姨，他们还要我们呢。可以请护理站补药吗？好，可以了哈。